接下来我们要了解一下这个音效到底要去哪里找。好，其实你 Google 一下，各个地方都有他说免费好，那免费的话，就是你要看一下，就是它有没有什么限制限制的范围基本上，如果它没有说特别申请版权的话，也都可以用然后 YouTube 这边呢，YouTube 的音效库它应该是它的版权应该是你只能放在 YouTube 上面当然你还是可以用，比如说我们把影片下载下来，把声音截取出来你也可以试着把它剪下来用，那还是有版权问题，对不对？所以我们就要去想音效设计的问题，也就是说你找一个狗的声音，狗好吗？或者找一个法拉利引擎的声音好了，那这个素材其实是它很容易被辨识出来的。那这样子你就必须要做一些调整，去做音效的设计。你可能要找很多法拉利引擎的声音然后去结合起来，或者是卡通音效，或就是那种太卡通的音效，你可能要可是你又需要那个声音，那你可能卡通音效又要去找其他类似的声音去叠合起来，那就是到这种音效设计上面会比较麻烦的一点。那另外一个常去找的应该是这个 Find Source，Find Source 这个是常去用的那它应该是有中文中文版中文的这个画面比如说我们如果要找个这个看一下有没有鱼类没有鱼这里动物看有没有金鱼、虎鲸，搞不好这个虎鲸可以，对不对？那虎鲸，听一下，这个没有。好，虎鲸什么声音？听一下。不太像那个金鱼的凶猛。对。反正就是去找类似的声音然后把它结合起来，看会不会成为一个新的声音。那结合的方式有很多种好，那这是音效在这边找的那你找到，比如说你要找一个豹或者找个马找一只马的声音你会找很多只马，因为它这个是假如说猴子，它有那么多猴子，你可能一直听适合的，你把它抓下来这其实右键就可以下载音存连接，事实上它是可以下载的。好，把它下载之后，开一个资料夹，在桌面开一个资料夹，然后把它放在里面，放在里面之后，然后就放在这种媒体的素材库里面，再把它导入对画面，看看适不适合适合的话那就是对的好，那如何找音效就介绍到这边。